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俗语咧讲，用用阿尾，白伫咧将军跳，这意思是形容无用武之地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北读北啊北第八条。北就是甲物件缩起来，咱讲是北起来。另外5日节，咱的北藏，也毋过咧洛江地区，北藏也佫有调度的意思。这里北卖当讲是无形的限制，咱讲缩北。像讲有一段笑话话，讲到手捧一杯是烧酒，啉落会当解忧愁，想要互对方来做牵手，结果爸母缩北无自由。这个北卖当讲是算一捆物件的单位，像咱讲2捆茶，会当讲是2白茶。北卖当讲是一组一百的单位，像讲100碗2百滴。另外，这里北卖当形容衫伤过红，咱讲伤过北。另外，卖当形容是边得味做的器具，像咱讲白得拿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白脚白手，这意思就是形容亲像是骹手互人白条的共款，受人的限制。第二个词读做束缚，也就是意思讲甲人拘束，互人限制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这出电影咧讲主角无想要受到家庭束缚，决定要离开故乡去拍拼，无想要搁再白脚白手，要勇敢追求伊的梦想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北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